火车当年唱彩虹，激励歌词，热血曲风，成为台湾棒球国歌。他们出道23年，几乎首首经典。哦，从小道路走九遍，脚底下踏着曾经你我的点点。我从日走到夜，心从灰跳到黑，我多想跳上车子离开伤心的台北。尤其这首《忠孝东路走九遍》，至今仍是不少人到 KTV 必唱曲目。两人决定打造20年后续集，找小勋跟张书伟拍 MV。错过了才想到回头看，好久不见。就是《忠孝东路走九遍》底面的歌词，对，有一句话就是“跳上车子离开伤心的台北”，是我们这次最新的一个歌的这个主题曲，就是有一些地方要接着这个。所以一定要找到，有大部分90%都找到了。严志凌和尤秋兴也重回当年拍摄地，提着吉他过马路，自然潇洒，宛若当年。无爱的、亲爱的、可爱的、挚爱的，永远无悔。23年前，两人合体出道，首张专辑《无情的情书》在当时创下百万销售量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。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，把握青春年华。隔年演唱《还珠格格》主题曲，红遍大江南北。他们的歌永远高亢激昂，他们是动力火车，台湾的在地代表。东森新闻黄丽媛、陈依怡综合报道。